悬疑问答。大日子我们可以念很多嘛，尤其是像下周日的时候重阳节，我们可以念63遍，但是有很多师兄可能会害怕自己小房子担心不能跟上，或者说担心63遍如果念满都会激活。我想问一下师父，能否祈求，就是请师父祈求一下，对不起，请师父祈求一下菩萨能够让大家多念点礼佛，就是念满的话也不会爆发，对不起。个人啊，个人自己啊，不是，就是想请师父跟菩萨讲一讲，就让大家大日子念礼佛，就能念满的话也不激活业障。啊，这不可能的，这是你的一厢情愿。哦，每个人的业障，个人，你以后跑到，你以后跟小童子一样，你到地狱里去看看，你哭得还厉害呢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没办法的，我们就是菩萨，我们也救不了人的，个人因果，个人背的。你看看这个世界上有多少人在造孽啊？坏人多啊，多得不得了啊！现在，自私的人多不啦？多。好了，好了，不讲了，坏人太多了。你的慈悲心那是你自己的造化，说明你有慈悲心。慈悲心不一定就是说你能救人的呀，明白了吗？好了，明白，感恩师父。